为你付出那种相信你永远不了解，我又何苦勉强自己爱上你的一切？你又狠狠逼退我的防备，紧紧关上门来默数我的泪。今天要介绍的是 Icon U-Pop Pro 这款音效器呢，它拥有2个 TRS 和 SLR 的输入孔，以及2个 TRS 监听耳机孔。这些是我们今天会用到的这些线材，有 Lightning 转 3.5 TRS 线、1/2的耳机麦克风线、3.5音源线，以及 RCA 转 3.5 TRS 动圈式麦克风以及监听耳机。接下来我们要把 U-Pop Pro 连接至我们的手机。首先先接上电源线，最左边接上电源线之后，可以看到有电源亮起来。3.5音源线插进我们的 Stereo Out，RCA 端子线接上。接下来我们要将声音送到手机上，我们 Lightning 线已经接上我们的1/2了。接下来我们将我们 Stereo Out 的3.5线接到1/2中的麦克风孔，将 RCA 端子的3.5接到耳机孔，把 Lightning 线接到我们的 iPhone 上面，这样就连接完成了。我现在调整一下我 Mac Input One 的音量，调大声，最后我输入声音就会比较大声。其实这2个是我们监听耳机的音量，我现在也是插在1，所以我只要调我的监听耳机1的音量就好了。Push Select 呢，是我调整我们监听耳机的控制器。我下面这个 Direct Out 如果没有开的话，我的监听音量我是听不到的，所以我们要使用的时候一定会把它点开。上方是我们这台 U-Pop Pro 的效果器。如果要点选 Direct Out DSP 的时候，这样调再选择效果，这样我们效果的声音才会出来。这样按下去，我们效果声音才会跟我们的声音混在一起。如果是使用电容式麦克风呢，记得开正48 Phantom Power， 开以后就可以使用我们的电容式麦克风。那旁边一样可以控制声音的高音、中音以及低音的控制器。像我已经连接好手机了，那我接下来测试一下，我就随便选一首歌。为你付出那种相信你永远不了解，我又何苦勉强自己爱上你的一切？你又狠狠逼退我的防备，紧紧关上门来默数我的泪。明知道让你离开他的世界不可能会，我还傻傻等到奇迹出现的那一天。直到那一天，你会发现，真正爱你的人独自守着伤悲。